恋爱日记。一个年轻漂亮的女孩坐船去旅游，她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我们来一起看看吧。第一天，我认识了船长，他个子高高的，头发黑黑的，眼睛大大的，他长得真帅，还有他笑的样子很可爱。第二天，船长请我和他一起吃晚饭，他又热情又有礼貌，而且还给我讲了很多笑话，我却像个傻瓜一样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第三天，船长带我在船上到处参观，还请我去了他的办公室。他一直深情地看着我，可惜办公室里还有别人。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，我们一起去了他的房间。他说他爱我，要和我结婚，虽然我也很喜欢他，可是我觉得这一切太快了，我还没准备好，我要再想一想。第五天，他又说要和我结婚，还说如果我不愿意，就要把船撞到冰山上，和我一起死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所有的人。一个年轻漂亮的女孩坐船去旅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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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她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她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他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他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我们来一起看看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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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一天，我认识了船长，他个子高高的，头发黑黑的，眼睛大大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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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长得真帅，还有
她笑的样子很可爱。他长得真帅，还有他笑的样子很可爱。他长得真帅，还有他笑的样子很可爱。他长得真帅，还有他笑的样子很可爱。第二天，船长请我和他一起吃晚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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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又热情又有礼貌，而且还给我讲了很多笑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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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却像个傻瓜一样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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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三天，船长带我在船上到处参观，还请我去了他的办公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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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一直深情地看着我，可惜办公室里还有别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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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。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。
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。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。我们一起去了他的房间，他说他爱我，要和我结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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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虽然我也很喜欢他，可是我觉得这一切太快了，我还没准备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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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要再想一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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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五天，他又说要和我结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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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说，如果我不愿意，就要把船撞到冰山上，和我一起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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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所有的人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的所有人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所有的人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所有的人。恋爱日记，一个年轻漂亮的女孩坐船去旅游，她每天都要写一篇日记。
我们来一起看看吧。第一天，我认识了船长，他个子高高的，头发黑黑的，眼睛大大的，他长得真帅，还有他笑的样子很可爱。第二天，船长请我和他一起吃晚饭，他又热情又有礼貌，而且还给我讲了很多笑话，我却像个傻瓜一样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第三天，船长带我在船上到处参观，还请我去了他的办公室，他一直深情地看着我，可惜办公室里还有别人。第四天，船长请我吃饭，还喝了点酒，我们一起去了他的房间，他说他爱我，要和我结婚，虽然我也很喜欢他，可是我觉得这一切太快了，我还没准备好，我要再想一想。第五天，他又说要和我结婚，还说如果我不愿意，就要把船撞到冰山上，和我一起死。第六天，我救了船上所有的人。